好，这个底色如果有沉淀的，可以把它重新的再调和一下。调了之后，刮掉笔上多余的水分。这个底色是这个太白加三绿啊，太白加三绿。还是来分解一下这个颜色和构图，给大家写一下哈。好，我们今天画一朵这个正面的花。正面的花我们还是刚刚一样，正面的它是比较圆一点，它是正对着我们的，我们可以这个稍微的偏一点，不要太圆。中间这个是花心，中间这个花心，然后正面的它是盛开的，而且是盛开的。我们经常有画这个正面的这个包菜型的，那就不一样。包菜型的我们要分两层，所以我们这个正面的它已经盛开的，我们就只有一层了，就这个圈它就是一层，整个这一圈就是一层。只有一层啊，只有一层。一层里面我们要注意这个花瓣的特征，花瓣的大小，我们要注意这种对比关系。艺术就是用这个笔墨进行夸张提炼概括的一个过程，所以就是要注意这种对比关系。对比关系，大小，花瓣的大小，颜色的深浅啊，颜色深浅，整个花里面要有颜色的深浅，整个花要有颜色的深浅，每个花瓣也要有这种颜色的深浅。颜色深浅，还有物象的虚实，物象的虚实。那我们在一朵花中，不管这个物象是不是有虚的地方，但是我们画的时候一定要有虚的地方，要有这个虚实这种对比这种关系，它才会成立啊。我们要注意这几大关系：大小、深浅、虚浅。一朵花里面还有这个颜色，我们今天这个是它的一个特征。还有我们来分解一下颜色。颜色的话，我们今天就用这个什么颜色？底色还是这个太白加三绿啊，太白加三绿调成这个牛奶状啊，调成这个牛奶状，纯牛奶状，不要是酸奶啊，不要酸奶，酸奶它就太浓了，要像纯牛奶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第二个颜色我们用这个玫瑰红，然后牡丹红，然后第四个用胭脂。胭脂这个颜色，我们每一朵花里面基本上很多花都要用到，但是胭脂色一定要慎用。要慎用的意思是什么？慎用不是说不用，而是说少用。这张纸是4尺3开的，看一下我们画哪里，我们把这个花画到这个位置吧，画到这里也行哈，画上一点啊。好，这个不要，这个画到这里跟上次那个构图就太像了。我们上次有一次那朵花也是画到这里，4尺3开。我们这朵花，我们这次把它画上一点，画到这里来，画到这里来，然后可以从这里出枝，这里，这叶子，你可以在这里来画一个花苞，大概这样子一个构图。好，我们来开始来画这个花啊，这个花瓣我们就是刚刚我们的分解的就是这样子哈。所有的花都是这样子往外展，所有的花瓣都是往外展，它就是正反瓣的一个组合，就是正反组合，全部都是正反瓣组合啊。这整朵花都是正反瓣组合，只是说它里面要有变化，有这个花瓣要有这个花瓣的大小、深浅、虚实的这种变化，然后会有一些这个碎瓣。里面会掺插一些这种碎瓣进去。好，我们来开始了啊，画到这里来一点吧，画到这边来一点。好，这个横的，今天画这个横的，所以用这个横屏来给大家画。好，这个笔上这个底色是不是刚刚调好了？底色是这个太白加三绿，我们前面已经调好的，调好之后刮掉笔上多余的水分，然后我们调色的时候，先把这个玫瑰红均匀的调一层，在笔的1/2的地方，
玫瑰红先均匀的调一层，在笔的1/2的地方，一定要把颜色调匀哈。颜色调匀是我们画这个花的最关键的这个点，颜色一定要调匀，大家颜色一定要调匀，而且颜色要晕上来，说要调到1/2，就一定要调到1/2的地方来，不要只调到1/3一点点，不然等下画的这个花瓣就上面就太白了，颜色不够饱满，它也不好看。颜色有点干了哈，已经干了，你看干了有颗粒，因为我现在开了这个空调，所以它很容易干了。好，这个颜色我们再挤一点出来，没有了，这个玫瑰红没有了，我们再挤点出来。然后再调的就是这个牡丹红，笔尖要有深色的哈。我们首先还是来，我们看着这一朵雾香哈，这一朵花，我们画的是这一朵花，今天画的是这一朵花，看到了没有？画的是这一朵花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，假如说我们这朵花，我们先把花心找到哈，花心在这里，我们随意的框一下啊，随意的框一下这个花心没有关系啊，框一下这个花心没有关系，框了花心，我的笔尖上的深色又没有了，我又得补充一点点。好，我们来画这种，把这种所有的反瓣都画出来哈，所有的反瓣，那这种反瓣，你看这种小的反瓣，我们直接就画过去了，就没有这种节奏感，因为这个反瓣它有很小的这种很小的。笔尖要补充这个深色的，否则这个就看不出来这个。就等一下我们把这个正斑补上去就看不出来了，所以笔尖一定要有深色，要有这个颜色的这个区分。还有往这里这个方向，这些花瓣比较长哈，比较长。这边的花瓣我们就这4个方向，我们画这一朵花4个方向的这个花瓣都要有区别，都要画出这个区别来。这边的花瓣可能它是比较长一点，但是我们画另外一边的这个花瓣，到时候又会有一些区别，有一些不一样。笔尖上不停的补充这个深色，笔尖上要不停的补充这个深色。好。窄窄的小小的这种花瓣，很窄很小的这种感觉。那这有一些花瓣，我们让它还有一些不同的，补充颜色，笔尖不停的补充这个深色。啊，这个又大一些，这个花瓣，这个反瓣大一些，宽一些，让它里面很多这个变化，各种各样的。你画这个反瓣，不要一齐齐的都画差不多的，不要都画差不多的，要有这个区别，要有这个变化。这里来一个，这里来一个长一点的，这里面还可以有这种细节哈，里面还可以。再有这种小的，你看大的里面有小的，小的里面有大的，让它显得整个非常非常丰富。这里面再来一个，你看里面这个层次感，它层次感写的特别特别的丰富。我们首先就把这个框架框起来哈，我画一朵花就是分解式的教学，先把这个花的这个框架把它框起来。好，这个让它再叠加一个，好，让它再叠加一个不同的，让它这些花瓣都有这个变化，有这个区别。好，我们又从这里来穿插一个过去，让它有这种穿插的这种感觉。好，我们补充一点颜色吧，补充一点颜色，笔尖要来一点深色的。穿插的时候，我们直接从这里。
好，让它有这种穿插的这种感觉哈，让这个花瓣有一些这种变化。像有一些花瓣，我们要有一些姿态。虽然说我们都是正反瓣的组合，你看这里这一边的地方，我们全部用了瘦长的，那我们这边我们就让它有一些姿态，让这个反瓣稍微宽一点，这就是变化。我们在画每一步的时候都要想着这个变化啊，不要忘记这个变化，我们都要想着这个变化，从变化出发，我们心里一定要想着变化，要去掉这个共同性。好，这里加一个啊，这里加一个，来笔尖再来补充一点，我们这个又往这里包哈，又往上包一点，笔尖补充一点深色。好，这个花瓣往这里来，可以来大一点哈。不要太瘦了哈，不要太瘦了。来补充一点颜色，再来补充一点颜色。好，你看这一部分的这个花瓣，它稍微的就是有一些变化，然后我们来这边，我们又往这边来哈，又往这边来。好，又往这边来。每一个地方我们都会有一些这个区别，你就注意变化就可以了。其实蓝的话就是蓝在这里，你就觉得哎呀这么多这种花瓣会不会觉得很难？你就是画的时候你就想着这个哇，你要各种各样的这个反瓣，你都去画一下，你可以。不一定说一定要按照我这样子的一笔一笔的按照我这样子，你可以随意的去组合，这个正反瓣。好，我们再来这边的，我们让它这个花瓣又不一样哈，我们这边让它比较正对着我们这种感觉，而且这一边我们让它颜色稍微的浅一点。你看这边我们不要这种很小的这种反瓣啊，我们让它现在我们笔肚上有点干了，我们加一点底色。你看这边我们就直接这样子，我们注意变化，就是这些地方要有变化，每一个地方这种你记得变化就好了，好不好？记得你在画画的过程中一定要记得这个变化，让它变，让它有对比关系。这边让它有区别，这边我们让它这个花瓣就正面对我们大一些，让它有一些正面对我们的这种感觉。让它更大一些，让这个花瓣，让它这一边的这个花瓣更加大一些。然后我们把这一边先直接把它画掉，好不好？这边直接把它画掉，画完。这边，我们就把这边作为我们这一朵花，今天这朵花的这个虚的这一部分，把它作为今天这朵花的虚的这一部分。那这一边我们就不要把它这个正反瓣画的那么清楚、那么明显，我们让它每一朵物象里面都会有这种虚实的变化啊。来，我们直接这么去点它，画这个虚的地方，我们可以有一些推过来，有一些点，
虚的地方我们就这样子去点它，直接这样子，笔尖加一点点颜色就可以了哈，笔尖稍微的加一丁点颜色就可以了。这一部分我们让它是虚的，点点点哈，点多了它也成了面，然后再加一点颜色，再加一点颜色。来划过来，这边这个花瓣让它大一点，让它这个花瓣里面有大有小有变化，它有大有小有变化。好，让它有这个花瓣的这个大小的这种变化。我们后面还有一层，有一层的话，我们可以稍微的深一点哈，稍微深一点，我们加一点点这个笔尖，稍微颜色蘸深一点，颜色蘸深一点点。花瓣这种微妙的这种变化，微妙的这种变化，如果要再深一点，可以蘸一丁点这个胭脂哦，蘸一丁点胭脂，就像这个根部的地方，根部的地方我们肯定要稍微深一点哈，让它有这种这个花瓣与花瓣之间的这个正反瓣的这种衔接的地方，它就出来了。好，笔尖再补充一点颜色。好，这种让它又有这种深一点的这种层次。这两个花瓣太一样大了，我们把它中和一下。啊，深的里面有浅的，浅的里面有深的，有这种。好，这样子去点它。如果你这样子要这个花瓣，可以去点出这种边缘不规则的，让它感觉有很多这种小碎瓣的这种感觉哈，直接这么去点它。好，这样子去点，感觉这个花瓣它就有一点这种纹路，有一点这种碎的这种感觉。好，这种花瓣的这种感觉就出来了，让它有深有浅有变化。好，你看这里现在这个框架是不是打起来了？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这个里面的这个反瓣里面，把这个反瓣里面的这个正瓣补齐。好，我们蘸一点底色啊。如果想要是颜色更深一点，就不要蘸底色，就蘸这个水，就加这个水哈，加水。现在我们补充正面的花瓣，我们颜色要调多一点哈，调饱满一些，大胆的调多一点颜色。来，把这个颜色厚厚的调一层哈，厚厚的调一层，这个颜色厚厚的调一层，厚厚的调一层。然后再调这个牡丹红，牡丹红也是要厚厚的调多一点，你再去蘸胭脂，胭脂才会好看。如果你颜色调少了，你去蘸胭脂，那就灰了，就颜色就不好看了，就发灰。所以说你们前面的颜色一定要多调，再调这个胭脂的时候，颜色才会鲜亮，才会好看，知道吗？一直说的这个胭脂要慎用。慎用不是代表不用，是慎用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根部的地方一定要有最深的哈，根部的地方一定要有最深的，像这些根部一样的啊，要有最深的。好，来去补充，从这个缺口里面去补充它的正瓣啊，从缺口里面去补充正瓣。好，这里补一个。来，笔尖再加一点深色，有些地方我们是已经看不见了哈，就直接这样子去，不一定说每一个花瓣我们要把它分得清清楚楚的，不需要的，不需要每一个花瓣我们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就有这种正反瓣的这种感觉就可以了。
好，这个花瓣我们让它长一点。有一些这种小的这种细节。好，这个缺口有点大，我们这边也是要补充一点这个花瓣。补充一些这种感觉，这种比较碎一点哈，比较小一点哈。这个花瓣让它长一点、小一点，让它感觉这种层次感会显得更加丰富。加点深色啊，加点深色，笔尖蘸一丁点胭脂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大的里面也是要去补充。其实真正在画的时候，不一定说按照这个真的实物的去画，去完全按照实物去画，到最后的话，没办法去按照这个实物去画，因为我们要根据我们的这种画面感这种变化。好，这些地方补充这个正瓣。好，我们继续来补充里面的这个正瓣啊。补正瓣的时候，颜色通常要调深一点啊。来，这个中间的这个花瓣，来补上，再加一点这个深色。这两个花瓣就感觉，这两个反瓣就感觉成了一个了，把它成一个卷起来这种花瓣了。就是中间这些要小心一点，中间的这一部分要小心一点，因为这个缺口这中间这个空里面要直接这样子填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这个是小写意，所以我们尽量的做到这个精致一点。好，继续来。继续来把这个深色的最深的地方，这个我们先把它填一下哈，先把它填一下，然后再画这个外面的。好，最深的地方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笔上有点干了，有点干。好，我们蘸一点底色。我们下面的颜色会有一点区别哈，有一点区别。我们下面这一部分的花瓣，我们要另外调一个底色。我把笔现在洗一下啊，洗一下。把笔洗一下，里面加一点胭脂。加一点胭脂进来。
好，我们再加点三绿啊，加点胭脂，加点三绿，把这个底色调成这种灰灰的这种感觉。我们要画出这个颜色的层次感，这个就是关键啊。来把它调成灰一点的感觉哈，尽量稍微深一点没事啊，稍微深一点，慢慢的加。我都是在慢慢加，所以你们也要慢慢加，不要一下子加太多，一下加太多，等一下太黑了、太灰了就不好了。好，我觉得三绿还不够，我再加一点三绿进来，再加点三绿进来。这里面加了太白和这个三绿，还加了胭脂。好，我们还是这个底色比较深，然后其他颜色还是一样的调哈，还是一样的调。先调这个玫瑰红，先把这个玫瑰红均匀的调一层，在笔的1/2的地方。好，我们继续把这些，继续来把这些反半里面的这个正半把它补上去啊。这里我们可以补一个大的，这里补一个大的花瓣。好，继续来补充颜色。好，继续来补充。好，这些颜色我们可以笔尖不用调那么深了，啊，一层一层的，可以有一些节奏，不要直接过来，我们可以停一下，停一下再来哈，停一下再过来，让它不要这个，为了就是不让这个花瓣画的太圆，一笔下来它就很容易把它画圆了。
好，我们来继续把这个边缘看一下，哪里需要再加一些花瓣。画到这里是不是显得你们觉得是不是它是不是很简单？因为我是分解式的，把这个分解开了，然后我们再去加上这个所有的反半里面把这个正半都去补上，所有的反半里面把正半都补上，然后你再去调整这个整个外形，这个花它就成了。好，这个花瓣可以来大一点啊。好，这里回一下笔啊，回一下笔。好，我们再来，你看现在还有一个花瓣没有补了，还有一个没有补。好，这个往上叠加到这一层来，有个叠加。这些花瓣，你看我故意让它有些这些切口，故意让它不要太圆了，不要太圆。好，这样子花画到这里来的时候，画到这里来了，我们就开始要进行这个调整的这一步了。我们看一下哪里需要有这个花瓣，需要有调整。好，我们这里来一个长一点的出来的这个花瓣。好，我们蘸一点底色啊，笔尖蘸一点底色。蘸底色，如果说你发现这个底色蘸太多了，你可以在这个废纸上把这个底色蘸掉一点点啊，不要让它水分太大了。你看我这里有一个废纸，如果说你蘸的太多了，一下不小心蘸太多了，你在这个废纸上把这个底色蘸掉一点点。好，我们来调整这个整个花的这个外形哈，调整整个花的外形。笔尖要有一点点深色的，笔尖要有一点深色，我们让它这个花的这个层次感更加丰富啊。加一些这种花瓣，再添加一些花瓣，让它这里后面再来一层，就不能让它只有一层这个花瓣。如果只有一层花瓣，就显得太单调了，太单薄了。好，笔尖补充一点深色。有些地方我们需要把这个花瓣后面再加一个层次。因为这个花瓣它不可能只有一层哈，只有一层它会显得太单薄了，我们所以要再加一个层次。在加的时候，我们不需要说有正反半，一定要分得清清楚楚的，不需要把正反半分得清清楚楚，我们要有虚有实。看一下啊，好，这个笔上没有底色，我们再加一点底色啊，没有底色再加一点底色，加点底色之后，还是一样的去调颜色，补充颜色。
好，我们在这边再来补充一些，在这边来补充一些。这边的话，我们直接蘸这个底色，然后调一点点颜色啊。笔上如果颜色太深了还是不行，一定要浅哈。最外面这一层颜色，记得颜色要浅。我们来加这个最外面这一层的这个层次，这样去点它，点它显得这个花瓣更加有这个。更加层次会显得更加多一些。好，补充一点颜色，笔尖上补充一点颜色。好，这里来一层，慢慢的我们去把这个花这个花瓣让它过来，稍微长一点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这里来一笔深一点的哈，这里来一笔深一点的，深一点的我们就多调一点颜色。你想它深一点，我们就把颜色调饱满一些，这个胭脂也多调一点。好，我们这里来加一个比较深一点的，因为越到这个下面这一部分，这个花瓣它肯定是越深的，颜色越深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啊，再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整个花，看一下整朵花，还有没有需要调整的地方？我们把这个花心的部分啊，中间的部分用这个胭脂。中间的这个部分用这个胭脂把它画满它，直接用胭脂啊，用最深的这个胭脂。这个地方是我们画花心的地方。这个是今天画的是一朵正面的花，正面朝我们的花，写生的圆花在这里。哎，写生的圆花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哪里需要再调整，有没有还需要调整的，大家看一下。那我站起来看一下，站起来看一下这个花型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其实也差不多啊，也差不多，就这样也差不多了啊。
有些地方我们可以回一下笔啊，有些地方褶皱不明显的地方可以回一下笔。回一下笔也是表示这个花瓣的一些褶皱的这种感觉。好，可以了，我们就这样哈，这朵花就这样，然后我们画上花心吧，直接先把它花心画上，好不好？再看一下圆头，看到了吗？来，看到了没有？好不好看？来，我们加上花心，好不好？加上花心，花心在这个中间，先用这个3绿，用3绿画出它的雌蕊。中间哈，找出中间，不要画歪了这个花心。好，然后用胭脂来，用胭脂，笔上不要太多水了。也不需要说画的太清楚。其实这个正面的花心，我们就这样子去表达就可以。如果侧面的花心，花心我给大家画一下，真正的花心长啥样，给大家画一下。这个我们把3绿调好，3绿调好。